好，新北市教育作业系统在 Squish 2上面启动 Arduino 的做法。首先，当我们把 Arduino 或者 Motoduino 接上我们的系统之后，我们要先启动硬体。请启动桌面上这一个图示，猫咪上面有两个戴眼镜的，好，这一个应用程式。启动之后，它要你输入密码，请你输入管理者的密码。啊，接下来它就会帮你把设备跑起来。好，当你看到这个画面，它看到 Ctrl+C Extension 这个，就表示已经跑起来了。然后记住这个地方不可以关掉，好，这个终端机不可以关掉，请你缩到最小。启动 Squish 2，好，进入 Squish 2之后，请你开启旧档，在加目录底下的文件里面有一个是 S2A Phone Base 这个，按确定。你把这一个档案打开来的时候，你去看积木，就会看到所有的积木在这里，然后这里是绿灯，表示我们设备已经跑起来了。然后简单做一个灯号量的一个作用给大家看一下。好，我们接下来把 LED 的10号11号先按起来，然后让它做两个灯不停的做闪烁。那我们在镜头上面这边目前是都是熄的，那我们按下起止之后开始执行，你会看到，好，这两个灯互相闪，这样就可以在新北市教育作业系统上面直接执行我们的开放硬体的东西。那要做一些设定也都 OK。